小鸟和基普37小鸟的秘密。一个秋天的清晨，天气很冷，基普摩擦着他的2个爪子取暖。基普向下看了看，小鸟正在鸟巢里做着什么。基普看不到那是什么东西，他只能看到一些绿的和黄的东西。嘿，小鸟，基普说：“你在干什么？”没什么。小鸟说。基普向下爬到小鸟的树枝上。我能看看吗？基普问。不能。小鸟说。小鸟把背转向了基普。快点嘛！基普说。告诉我，你在干什么？不行。小鸟说。求求你！基普说。不行。小鸟说。我不会告诉你的。基普试图从旁边偷看。小鸟往旁边移了一下。基普试图从上面偷看。小鸟耸起了肩膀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基普问。小鸟生气了。因为这是秘密，基普。小鸟大声回答。Little Fox